看到这个加州特产之外呢，这个地方很特别，是说你可以看到洛杉矶飞机的大型喷射客机起降，很有趣哦。它每隔一段时间从这边这个角落都会有飞机飞过去。今天我们来到洛杉矶国际机场，但是我们没有去机场，却跑到这个机场附近的一个社区。你知道为什么来这边呢？其实在那边有很多的人，我们都是来这边来看飞机的。其实洛杉矶国际机场规模相当的大，每一天有大大小小不同的机型从世界各地进来而出去，所以呢，有很多喜欢飞机的人特别跑来这边来看飞机。里面也包括这些所谓世界规模很大的那种大飞机，像什么 A380 之类的这些飞机。所以呢，今天我大家来看一下飞机。也许你有兴趣的话，下次来洛杉矶玩也能把这里纳入景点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看了不少的飞机，包括看到少见的华航的大蓝鲸，还有那个长荣航空跟那个 ANA 他们合作的这种机型。所以啊，各位如果有兴趣来到洛杉矶这边来观光旅游的话，我觉得这是一个蛮好推荐的景点。喜欢我们的节目吗？喜欢的话一定要订阅哦。我们的 Facebook、YouTube 还有微博上面都找到我们。